我手里这款就是红米新发布的 K70，本期视频就一起来开箱体验一下。首发当晚下单购买，第二天就直接拿到了，速度还是很快的。首先看看外包装，跟之前红米系列的一样，只有红米 K70字样。我这款是标准版本，颜色为墨雨色，容量为12+256G 的版本，算是一款容量刚好够用的机器。打开外包装，内部上层依次为曲卡针保修凭证，一个灰色手机壳，中间层就是手机本体，下面还有一根 A 口转 C 口充电线，一个120瓦的快充头。接下来看看手机外观，红米系列的墨雨色啊，其实一直都在变化。这次 K70背部采用丝绒玻璃背板，在玻璃底部印有一些类似岩石的纹理，随着光线转动也能呈现不一样的质感。用手指摩擦会有沙沙的声音。摄像头区域则是一块亮面玻璃衬底。边缘倒角也都做了圆弧处理，不会出现硌手的情况。摄像头和闪光灯采用大小一致的圆形设计，手机中框终于采用了金属哑光设计，质感方面得到了提升。哑光设计的另一个好处就是不易沾染指纹。屏幕方面，尺寸为6.67英寸，采用的是国产2K 屏幕，分辨率达到了3200×1440。屏幕素质依然表现不错，整体观感细腻，并且还有小米青山护眼方案，可以在观看屏幕的同时减轻对眼睛的不适感。屏幕峰值亮度能达到4000尼特，直接来一段之前拍摄的 HDR 视频，对比一下 iPhone 15的屏幕，再来几张图片展示。大家觉得红米这次的屏幕表现怎么样呢？重量方面，实测重量为209克，算是刚刚好，不算太沉。影像方面，后置3颗摄像头分别为5000万像素的主摄，具备 f1.6 的大光圈和光学防抖，800万像素的超广角，以及一颗200万像素的微距镜头，并且镜头圈边缘会高出平面一点点。前置为一颗1600万像素的摄像头，这个配置毕竟也不是旗舰机型啊。后置主摄也能满足大多数情况的拍摄需求，简单拍了几张，大家可以感受一下。性能和系统层面，红米 K70配备第2代骁龙8处理器，也是去年安卓机的旗舰处理器。同时，在系统方面搭载了小米今年发布的澎湃 OS 操作系统，整体流畅度还是很 OK 的。续航和电池方面，配备了120瓦快充以及5000毫安大电池，对于日常来说也是完全够用了，不是特别重度的使用，一天出门完全不用担心。加上120瓦快充，即使没电了，充电速度也是很快的。好了，以上部分就是本次红米 K70开箱体验啦。大家对于这款产品还有任何问题，欢迎留言一起交流。我是 Panda，那我们下个视频再见喽。